为艺术水阁好，搁请解说两句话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人讲天重日月，人重两眼，有真侪台湾的俗语话拢甲目睭有牵连。社会像米饲百样人，有一款人溜溜秋秋，食两蕊目睭。解说落去就是讲，食爸挖爸，食母挖母，食西瓜就爱挖大饼。讲到即句食，吼，国情啊，连烧煞骨落句拢有食呢。毋过解说无共哦，讲食西瓜挖大饼，就是讲倒位有利头，西瓜切落已经大饼的。啊，讲食爸挖爸，食母挖母，就是讲，啥物人有互你好处，你就安尼讲伊的话，徛伊的立场。老爸这边若对你较好，你就食老爸，就挖老爸。啊，老母这边若咧对你较疼惜，你就赶紧因两个冤家的时阵讲，拢阮老母对，无老爸，老爸你毋对。安尼或者食爸挖爸，食母挖母，这真正食就是甲食有牵连的解说。啊，敢有迄个无牵连的？国情咧讲即句溜溜秋秋，食两蕊目睭，这都毋是讲食的意思啊。国情讲互明，对。食两蕊目睭，毋是讲我食三目鱼拢干那要食目睭，我要硬两蕊起来食，毋是。食两蕊目睭就是挖靠这两蕊目睭。社会咧行吼，溜溜秋秋啦，看东看西，立场爱变化，安尼叫做食两蕊目睭。挖靠目睭咧看，当然咱讲话就爱临机应变。啊，毋过这未必然好哦，毋则有人咧批评，讲生目睭发目白，毋捌看过你即款投机取巧的人。讲到生目睭发目白，国情我咱小甲你说明一下。台湾人咧讲话定定头前即句讲落，后壁爱另外一句落去赞。国情咧举例讲四字的成语，讲他乡外里。啊，他乡就是外里，哪要斗四字？四字互你较好记啊。但是嘛，共款硬要斗六字，讲我生目睭发目白，毋捌看到你遮尔投机的人。虽然你安尼甲讲啦，讲伊投机啦，讲伊食两蕊目睭，挖靠两蕊目睭，伊安那要甲你争，这安那？伊甲你争讲吼，我是临机应变，我就是惊讲安尼辛苦付出，利用遮济心血，结果吼到落尾无在条挽救啊！目睭金金人上重，安尼颠倒毋好，所以毋是我挖来挖去，我是反应较好啦。啊，讲到即句目睭金金人上重，咱嘛知影讲。这真悲哀，就是人，若已经到甲讲，医生无在条咧救的时阵，剩两蕊目睭金壳壳，病真重。安尼讲叫做人上重的时阵，人亲人村里的人一定感觉真唔甘。啊，面对代志嘛共款，唔通讲到无法度挽回，剩目睭金金人上重的时阵，安尼就可惜了啦。